看一下我前段时间栽的这个芹菜，还有这边栽的这个生菜啊，因为我没法去我们宁岭基地，只能在这边给大家拍一下这个生菜这个栽种水培这一块的一个情况啊，因为这个和我们宁岭的一个是同时间的同一批苗。今天是这个大年初五，昨天的立春呢，你看现在这个生菜长势已经非常好啊。一般这种水培也好，或者你土壤栽培也好，都遵循一个原理啊，你这个苗栽种以后，首先是下部根的生长，等下部根开始已经那个生长以后呢，上面地上部的生长才开始正式起来。所以说呢，有时候我们做种植这块啊，不要去过多的考虑啊啊，这个地面为什么长得这么慢呢、啊？这么慢呢、啊？实际上不是啊，这就是地面还没有到它长的时候呢。你看下生菜，看看根系。这些你把它再放进去。这个生菜到现在为止应该是栽种有20来天了啊，因为这个确切时间也没有去过多的去记啊，因为它是你想这种生菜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它是直接把这个育好的苗呢带着苗坨直接放到这个生菜的定植篮里面去的，所以说呢，它这个栽种的时候啊，省去了很多啊栽种时候这个人工的成本啊，就是你定植篮放好以后，你直接把这个苗放到定植篮就可以了。再一个，大家看一下，我们种这个芹菜，这个芹菜比刚才这个生菜呢，就早定植了有5天左右。你看这个芹菜长势。你看这根系。芹菜的根系非常漂亮，